你们自己加工吗？是外面老板来加工的？个人加工啊。你们的茶做了几多年了？九零年种的。当时也是政府号召嘛？没有啊，我们各种挖工加啥子？结果茶是哪时候的？三年前。明前呢？嗯。毛钱茶。淡的。还有茶叶吧，可能来来来，老三。